今次拍卖的波鲁道地皮是前公务员宿舍的地，位处波鲁道的高位，向北可以饱览到整个中区和维港海景。地皮的面积超过110,000平方尺，可见楼面面积有435,000尺，是近年极罕有规模大的港岛豪宅地。今次以116.5亿卖出，尺价要成26,000多元，不过始终都未能够打破信志，在1997年以118.2亿夺得小西湾地皮的全港最高成交价，未能够成为新地王。香港宽频电视记者谭宇松报道。